赖清德的老家违建问题。其实这个万里老家从九月中旬就开始讨论到现在已经超过了三个月了，但是这几天却突然大爆发。这个地点呢，不仅是被网友改名改成了赖皮寮，甚至还成为了打卡圣地。但是啊，这改名改没有多久就马上被删除下架了。不过虽然说这个点被下架了，附近还是很快又出现了，像是赖皮寮森林游憩区，或者是室外休息花园，甚至下面我们来看到黄色框框这个忠孝仁爱礼义廉纪念公园，这句话是不是好像少了什么？好，不过现在网友发挥创意，在 Google 地图上面狂改名。不过啊，这些被改掉的名字都会火速的被删除。网友就笑说：“哎，如果赖清德你拆你家的违建有这么快就好了。”当然，现在国安局就说了，你看到有些人去帮忙移除东西，只是去帮忙移除。有些名嘴呢，甚至也说了，赖清德你这么做根本就是彻底的新潮流作风。但是啊，赖办其实也发言说，这根本就是抹黑。而国土署也发布了最新声明说，这个废矿区居住权并不是传统违建的观念，已经开始展开相关的盘点工作，后续会再给予协助。不过啊，现在这一波正在掀起的赖皮寮创意改名行动，观众朋友有没有觉得好像似曾相识啊？当年赖清德担任行政院长时，推动一例一休的劳基法再修正案的时候呢，当时也有人发动从行政院的公牌改名成功德院。请订阅、按赞、分享寰宇新闻 YouTube 频道，并且开启小铃铛，及时掌握全球时事与最新趋势。